嗨，我叫 Alex，我是美食讲技师。今天在我旁边的是 Michael，欢迎。你今天为什么来？我今天来是因为我右肩不舒服，然后连带着右脖子也不舒服，所以我想来让 Dr. Alex 给我看一下。好，欢迎。我们刚刚做完身体检查，接下来我们可以开始讲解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来吧。吸气，呼气。哇，吸气，呼气，放松，不错。呼气，呼气。Very nice。吸气，呼气。哦，他死了。吸气，呼气。Very good。呼气。不错。你准备好打包架了吗？准备好了，来吧。很好。OK。这个是运的床。Sorry。鼻吸，鼻呼。还活着吗？呼气。吸气，呼气。Sorry。好，讲解结束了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我现在感觉非常好，然后我肯定会再来的。好，不太吓人吗？
不太吓人吗？哦，不吓人。不吓人，好，非常好。Safe travels back to California as well. 我和 Michael 在凯瑞凯尔看，下次见，再见，拜拜。Boom。